白月光一旦开始倒贴，就会变得不值钱，这就是替身成功上位的原因。所以被迫成为男主白月光的我，回国后看见整容成我的模样的女主，给她庆祝生日，我不像书里那样争风吃醋，而是坦然地恭喜他们。但是还是被产生危机感的女主极恨，她故意怂恿她的室友，在男主的生日宴上将我推下水池。就在她以为我会在男主面前形象全无的大发脾气时，我却冷静地让人从水里捞起自己的包，并开始清点东西。女主赵糖糖和她的室友看着我的举动，都有些不理解。赵糖糖是知道顾云晨在我心里有多重要，她高中时平平无奇，现在却360度大变身，夺了这个校花的心上人，我肯定会很抓狂，用这样的法子把我激怒，让我在顾云晨面前形象全失。这种小手段，赵糖糖用了很多次。按理来说，我在这么多人面前落水出丑，该上来和自己动手才对。赵糖糖暗搓搓地想了想，然后渲然一气：月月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旁边赵糖糖的室友都很不高兴地拉住她：糖糖，你别和他道歉，这事儿又不是你做的。我就看不惯有些人觊觎别人的男朋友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这是我们做的，我们当然承认。我已经在心里估算出了价格，浅浅一笑：谁做的事情谁来承担是吗？我身上这条裙子25万8千，鞋子4万5千，包包47万，手机1万3千，这些被水浸泡后全都毁了，总价78万6千，这是谁做的？谁来赔偿？好了，话音刚落，赵糖糖和她的3个室友都震惊住了。多少？78万6千，顶他们现场老家一套房了。看到这里的公主们请注意，你现在看到的是一个需要我们帮助的孩子，动动手指打出宝贝回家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信息。你的善良会带来各种好运，祝善良的公主们逢考必过，报寿10金，余额后面加5个0。如果不想发也没关系的，不道德绑架。赵糖糖和她的室友都是普通家庭出身，为了彰显自己不爱下虚荣，喜欢钱财，赵糖糖不收顾云晨送她的贵重东西。目前为止，她也只是让顾云晨帮她爸爸找了一份体面高薪的工作而已。赵糖糖知道我穿戴的东西很贵，没想到居然这么贵，一条破裙子居然20多万，几十万的包包我是怎么拿出来的？爱下虚荣，她知道顾云晨家里比我家里还要有钱一点，而且顾家只有顾云晨一个继承人，等自己当了顾太太，肯定比我风光。赵糖糖的3个室友都慌了，这可是70多万啊！他们3个托赵糖糖的关系进了顾云晨的公司，月薪1万已经很高了，但是哪里赔得起这么多钱？赵糖糖眼睛含着泪，云晨，我旁边的周婷一看就乐子大了，赶紧煽风点火，不是一人做事一人当吗？云晨，该不会最后是你掏钱赔偿月月吧？赵糖糖的室友还在狡辩，衣服鞋子和包包她都穿过了，怎么可能还这么贵？这些穿旧的，所有东西加起来顶多2万。周婷嗤笑一声，这个价格已经是我弱解仁慈了。她这个包包官网价格是47万，限定款，你拿双倍价格去配货都买不到，网上已经炒到100万了。她的裙子是新的，当季最新款。今天这是见她头一回穿，顾云晨目不转睛地盯向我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他觉得我落水之后好像不像之前那样看他了。赵糖糖看看他的3个室友，他以后还要这些室友帮助自己，当然不能现在和他们离心了，70多万而已，反正顾云晨有钱去还，以后这钱肯定能从顾云晨手中套出来。赵糖糖抹着眼泪道：他们是我邀请来的朋友，责任应该我来承担，我存款只有1万块钱。月月，我没有想到你那么在意钱，那我把存款先转给你吧，剩下的我给你打借条。不必了。顾云晨写了一张100万支票递给我，他现在心里很气，却不知道把这股无名之气撒给谁。赵糖糖这么天真，什么都不懂，他的朋友也是一些不懂上流规则的天真女孩子，当然不能责怪他们，责怪的对象只剩下了我。下7月，我没有想到你这么爱钱。顾云晨冷笑，或许对你来说，钱财这些才是人生最重要的东西，不然当初你也不会出国。不然呢？没钱的话，你这脑残总裁还能站在这里装逼？我和白月光不同，我是经历过苦日子的，明白什么才是人生之重。刚穿过来就有100多万的支票，我也没有心情再留下来和这些人撕，慢悠悠的道，得不到道歉，得到一些钱也挺好的。道歉可能不是真心的，但钱却是实打实的东西。说完这句话，我离开了这里。周挺看了顾云晨一眼，云晨，你就相信他们吧，我看你的脑子进水了。周挺很快追上我，月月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周挺道，这么晚了，你回家正好洗个热水澡，换身衣服。这100万虽然挺少的，但能让他们几个憋屈，我心里痛快。100万挺少的，我知道夏家有钱，但是据说这2年有点落魄，还没有钱到觉得100万不值一提的地步。就算是千金小姐，也不能真的不把钱当回事儿啊。我今天这身行头也是精心挑选出来装一装的。我记得在原文当中，女主赵糖糖有个喜欢挥霍的父亲，经常为了几万块钱去求顾云晨。男主出手最大方的一次是结婚送女主的钻戒，价值1400万，女主都要高兴晕了。对我们来说不少了，但是你不是说你那个便宜老公给你一张黑卡，只要你不去随便打扰他，每个月刷2000万都没事吗？云晨现在是被赵糖糖迷惑了，他总有一天明白他喜欢的人是你，以后等你离婚了，肯定能和云晨结婚。我停住脚步，陷入呆滞。原主在文中有老公这件事情，几乎要被我给忘记了，因为对方在文中存在感有点低，且比男主阶级还要高一层。书的后期白月光去世，对方完全没有感觉，还作为助力男主的贵人帮了男主一把，算男主事业上的点金石，每月2000万。我干嘛想不开和一个银行离婚？从车里下来后，便被别墅的外观震惊了一下。我看小说中描述，我是一个人住，却没有想到我一个人住这么大的大别墅。我确实想不通，白月光为什么放着好好的白富美不当，跑去给男主当舔狗。我在原本世界的时候，因为职业原因，我身边很多富二代之类的人物，但我本人却很贫穷，为了爸爸的医药费，早早的出来混社会。别墅管家看到我的时候，脸上露出一瞬间的惊讶，不过还是将我迎了进来。夫人，您回来了。管家是小说标配的中老年银发西装大叔，看着就很体贴入微。突然听到这个称呼，我总觉得哪里怪怪的，像在演电视剧似的。为了不崩人设，让人觉察出不对劲来，我轻轻的点了点头，没有多说什么。回到房间之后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不管怎么样，既然来了这个书中世界，如果回不去的话，我就避开原主的所作所为，尽量离男女主角远一点，好好过自己的日子，避免最后落得那样凄惨的下场。既来之则安之，不管怎样的环境，先适应2天再谈其他。原主的手机防水性倒是挺好的，现在居然还能用。手机一开机，我就收到了顾云晨的短信：下7月，今天的事情你好好反思一下吧。我记得你以前不是这么爱下钱财的女人。我懒得搭理他，翻看手机通讯录。说实话，因为原文字数太长了，出场的炮灰是一个接着一个，除了一些关键的主角配角名字之外，我没有记住太多人的名字。我还不知道书中给白月光随便刷卡发走叫什么名字，翻来翻去，对通讯录里这些名字都没有太大的印象。原主保存的电话实在太多了，直到翻到一个备注为父的人，我才灵光一现，记起了这个大佬好像出身富家，荣成顶级权贵之家。今天的游泳池里一股消毒水的味
累的去洗了个澡出来，身体实在太疲惫了，一沾枕头就睡着了。傅时燕从外面走了进来，李管家一看见他回来，就赶紧走了过去。先生，夫人她今天居然回来了，一个年轻男人把她送回来的。傅时燕冷漠狭长的眸中没有太多情愫，只点了点头。李管家知道自家先生和夫人没有任何感情，有一个男人在夫人读书时就很喜欢，后来夫人出国之后，那个男人交了女朋友，自家先生就是看中对方这一点，才会选择和我结婚，婚前签订了结婚协议，两人等老爷子去世后就离婚。李管家跟了傅时燕很多年，明白他冰冷无情的性格。傅时燕就像一个完美的工作机器，只看重他在逐渐扩张的商业帝国，对身边多数人都很淡漠。我长相漂亮，气质出众，出身还可以，而且我心有所属，不会对他死缠烂打，是个再完美不过的结婚花瓶。两人一直分居，夫人很少来这边的住处，今天不知道怎么了，竟然回来了。半夜我觉得口渴，突然苏醒了，从床上下来，迷迷糊糊的去找水喝，下楼梯的时候看到一道身影，想也不想的就抓住了他。请问冰箱在哪里？没有等到对面回答，我就听到一声咳嗽。夫人，您跟着我来，先生要去休息。我一抬头，看到了一张五官轮廓异常深邃的英俊面容，不同于顾云晨那样浮华的公子哥，对方气质让人捉摸不透，明明一双眸子是极为冰冷的，整个人给人的感觉却很稳重。傅时燕将下7月纤细的手腕从自己手臂上拿了下来。前面厨房，我怔了一下。傅时燕含笑道：“房间里温度很低，光着脚踩在地板上对身体不好，谢谢。”我又看了他一眼，如果我猜的没错，眼下这位应该就是书中食物链顶端的那位大佬吧？怎么一点都不邪魅狂卷霸道拽呢？反而气质有些许温雅，让人有如沐春风的感觉。这真的是那位大佬吗？我从冰箱里拿出一瓶冰水，拧开瓶盖喝了一口，心口瞬间堂堂凉。看向旁边的管家，傅先生怎么回来这么晚？李管家的回答滴水不漏：先生工作一直很忙，夫人如果有时候想和先生说，可以打电话给我，让我代替转达。听了李管家的回复，我终于确定刚刚那位就是傅家那位大佬。从形象气质上来讲，傅家这位大佬比原文男主顾云晨高级不止1点2点。原主放着这样优秀的男人不喜欢，反而喜欢那个被小白花一蒙骗就上当的顾云晨。我有点好奇具体原因，不管我心里怎么好奇八卦，表面上却不能流露出来。虽然是夏天，但房间里的冷气开得特别足，我赤脚踩在冰冷的地板上，确实觉得寒意从脚底窜上来。李管家开口：“已经很晚了，夫人还是先去房间休息吧。”好，我往房间里走去，有一搭没一搭的和李管家聊着天。先生脾气挺好的呀。李管家：“能笑着去杀人放火的那种，挺好。”傅时燕毕竟是傅家的少爷，对待女士最起码的风度肯定是有的。越不了解他的人，越会觉得他是一个高高在上却没有什么架子的大佬；越了解他的人，反而知道他致命的危险。我有些担心今天晚上会不会和这位大佬同房。原书中说两人没感情，相处起来不和，经常分居不住在一起，但床上这档子事儿没细写。且不说上过床的人肯定会察觉到不对劲，就是刚刚过来，即便对方帅的比我亲眼见过的男明星都亮眼，但我还是没有做好这个心理建设。我推开了房门，幸运房间里空空如也。这对夫妻果然是分床睡的，因为晚上睡得很沉。第二天我早早就醒了。原主虽然很少来这边居住，这里却有我的衣帽间。我在家里一直喜欢穿的舒服一些。洗漱之后，随便套了一件白 T 黑裤，从楼上走了下来。傅时燕现在正准备用早餐，我也有点饿了，很自觉地坐了过去。李管家看看傅时燕，再看看眼前的夫人。说实话，夫人的长相在李管家这里无可挑剔，整个荣城的大家闺秀加起来都没有我这么漂亮的。可惜他们先生对美色无感，自始至终都是将夫人当成一个可以带得出去的花瓶摆设。傅夫人的人选一定是漂亮的、优雅的、虚荣的，会装饰自己的豪门千金，带出去不会让傅家丢脸的那种。恰好我满足所有的条件，甚至不会死缠烂打傅时燕，让傅时燕感到厌烦。尽管傅时燕没有流露出来，李管家却很清楚，傅时燕昨天并不欢迎我的到来，出于对女士的尊重，他并没有流露出来。那么这个恶人谁来当呢？当然是兢兢业业，每年领着100万年薪的李管家了。李管家咳嗽一声：“夫人今天什么时候回去？我安排司机送您。”我有些怔愣，回去？回哪儿去？这不是我家吗？我脑子转了转，原主和大佬平时分居，这该不会是大佬的住处？昨天周挺那傻子把我送到了大佬的地盘了吧？我今天中午就回一趟家里。我捧着牛奶杯子，把一杯牛奶喝得干干净净，又在吐司上面涂了黄油和蓝莓果酱。在吃完一片吐司之后，我又去吃煎的香喷喷的香肠和小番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发现李管家和傅时燕看我的眼神都不太对劲。如果我没有记错，原主白月光现在是个素人吧，不是女明星什么的。之前我吃不饱也就算了，毕竟我的职业是爱豆，现在穿成不用上班的千金富太太，我还要吃不饱吗？一个正常女孩子早餐吃这些多吗？我理直气壮，又插了一只撒满香料的煎蛋。傅时燕用帕子擦了擦唇角，李管家笑道：“夫人今天的胃口很好。”如果李管家没有记错，家里这位夫人在吃上面特别挑剔，为了保持最完美的身材和皮肤，往往吃很多美容养颜的药品。对于正餐只吃几口，刚刚我吃的那个量比之前3顿还多。之前在减肥，最近发现不用减了。夫人失恋了吗？这个问题很奇怪，尤其是当着正牌老公的面问出来。但傅时燕不以为然，反而以一种戏谑的眼神看向了我。夫人失恋了，这让我怎么回答呀？怎么所有人都知道我死缠烂打顾云晨啊？还方便来问，就不能给我一个面子吗？不是，只是发现健康一点更美。很快我就为我的健康付出了代价。原主这身体平时节食过度，今天稍微吃多一点，居然犯了肠胃炎，住进了医院里。李管家真怕夫人再回家里来。傅时燕当下没有发作出来，不代表她是真的好脾气，长期被一个外人打扰，她是真的会生气。出院之后，李管家顺理成章的把我送到了夏家，让夏家的人看着我。原主的父亲和母亲在1岁的时候就离婚了，夏父很快就再婚，而且新婚妻子生了一个妹妹，取名叫夏媛。对于我能嫁给傅时燕这件事情，夏媛恨得咬牙切齿，偏偏傅时燕压根看不上夏媛。我起码是个漂亮的能带出去的花瓶，夏媛连花瓶都不是。面对李管家，夏媛露出了甜甜的笑容：“你放心吧，李管家，姐夫工作忙，不能照顾姐姐，我会好好照顾姐姐的。”李管家点点头：“那就辛苦2小姐了。”不辛苦不辛苦。夏媛在李管家跟前一直是讨好的姿态，姐姐从小就很娇气，我从小任劳任怨的，甘心照顾姐姐。那你真是个好孩子。夏媛装作听不出我的反讽，依旧装作一脸天真的样子，去问李管家：“姐夫什么时候来我们家里呀？等姐姐好了，他会不会来接姐姐回去？”这个傅先生工作真的很忙，夫人如果有需要，给我打电话好了。李管家一走，夏媛很快就缠上了我：“姐，我想要这条限量款的裙子，这条只要47万。”夏媛拿出手机给我看照片：“你给我转50万呗。”我抱着手臂：“你看我像50万吗？”夏媛愣了一下，有些羞恼，但是为了从我这里搞钱，她还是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：“就50万而已，姐姐，傅家
家那么有钱，你不会不舍得给我吧？我笑笑，真聪明，你猜对了。夏元现在能穿着各种高定在小姐妹面前装逼，全靠从原主这里吸血。她一边拿着原主的钱，一边还要和姐妹吐槽原主不好，说原主配不上自己姐夫，走了狗屎运才能嫁给姐夫。原主有点讨好家里这些人，我不会，一条小白眼狼还50万而已，有本事一个人去赚50万试试。夏元不知道我怎么突然间就变了，咬了咬自己的嘴唇，不给就不给，以为我稀罕吗？夏元很快就跑到了继母姚青莹的跟前告状去了。姚青莹从嫁进来的时候就看不惯我，可是谁让她爱夏父呢？如果不爱对方，她怎么愿意在她还没离婚的时候就给她当情妇？我从小就长得漂亮，哪怕姚青莹给我穿的灰扑扑的，给夏元穿商场里最贵的衣服，我依旧看起来像个瓷娃娃一样，惹人心疼。一开始听说傅家想和夏家联姻的时候，姚青莹和夏父都高兴疯了。夏家是有钱，但这2年随着经济状况不好，夏父做生意频频出现问题，已经大大不如从前。傅家这样的顶级豪门，哪怕夏家在最巅峰的时候也高攀不起的，这样的人家居然想和他们夏家联姻。姚青莹赶紧把自己的亲生女儿夏元给打扮得漂漂亮亮的推出来，谁知道对方压根看不上夏元。李管家看得清楚明白，自家先生想要一个漂亮且不粘着他的花瓶，夏元不仅不够漂亮，而且看他这副花痴样，肯定会各种打扰他。我嫁过去之后，姚青莹和夏元恨得咬牙切齿，他们一边想方设法的从我身上捞钱，一边鼓励我去追求真爱。是的，所有人都知道原主心有所属，包括原主的老公。我肠胃炎打吊水，几乎没有吃什么东西。现在回到了家里，给自己煮了一碗面，坐在沙发上，一边慢吞吞的吃面，一边去看电视。姚青莹看着我坐在那里的姿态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感觉这个继女好像有什么变化，有什么地方和以前不大一样了。姚青莹走上前，月月，你最近和云晨怎么样了？顾云晨，姚青莹点了点，妈妈知道你上嫁不容易，上嫁吞针，你在傅家肯定吃了很多苦头吧？云晨是个好孩子，妈妈还是喜欢他。姚青莹虽然是原主的继母，因为原主从小和他都住在一起，还是喊他妈妈。我没有理会他，依旧慢吞吞的夹自己碗里的面条。我现在还没有工作，原主留学回来之后，本来进了夏家的公司，就是等到和傅时燕结婚以后，原主每个月领的高额的零花钱就不再上班了，每天盯着男女主那档子上，各种陷害女主赵糖糖和赵糖糖斗来斗去的。我还是想有自己的一点事情去做。姚青莹看我不理，哟，当了几天豪门富太太，连自己妈妈都不理了。你挡住我看电视了。我冷清清的抬眸，你觉得顾云晨好，那你去找他。我是已婚人士，得和有女朋友的男人保持距离。姚青莹愣了一下，这番话从我口中说出来，很让她震惊。因为出国留学的事情，我对顾云晨一直心怀愧疚，觉得自己为了学业背叛了真挚的爱情。现在就算结婚了，我依旧对顾云晨念念不忘。晚上吃饭的时候，夏父回来了。吃饭时，姚青莹和夏元都坐在夏父的旁边，他们3个就像真正的一家3口那样，其乐融融。期间，姚青莹给夏元和夏父夹菜，说一些亲亲热热的话。我一个人坐在角落里，没有人理会我，仿佛我并不属于这个家里的一员。我扯了扯唇角，在我看来，原主做某些栽赃陷害的事情是不对，但原主本身也是很可怜的人物，为了年少时一点点的温暖，让自己最后身败名裂，凄惨死去。夏元有点委屈的和夏父说话，爸爸，我想要一条裙子，让姐姐给我买，姐姐不愿意。夏父浓黑的眉头拧了起来，月月，圆圆是你妹妹，你给她买条裙子怎么了？让我买可以。我懒洋洋的喝了一口水，得给我钱，咱们一家人，你还提钱的事情。夏父更不满了，你妈妈养大你容易吗？她都不是你亲妈，对你那么好，你一点都不知道感恩。姚青莹赶紧出来当好人打圆场，大家都在吃饭，你别教训孩子，圆圆你太不懂事了。虽然姐姐钱很多，你也不能乱花姐姐的钱啊。想要什么裙子，等下让爸爸给你买。我冷冷勾唇，站了起来，我吃饱了，先回去了。看着我离开的背影，木父的眉头拧了起来，他今天吃错药了。姚青莹也觉得不对劲，以前我对他们3个其乐融融的画面，都是表面上装作不在意，心里却很向往，所以从不拒绝他们的任何要求，他们要我做什么都会答应。今天这是怎么了？木父又开口问，你那条裙子多少钱？50万，50万买条裙子。夏父不高兴，你以为家里的钱都是天上掉下来的呀？知不知道现在做生意有多难？如果是2、3年前夏家欣欣向荣的时候，夏父肯定不会在意，现在和从前不一样了。夏父嘴上骂着夏元，最后还是舍不得自己女儿，给他转了一些零花钱，下次想办法顶姐姐要。我站在夏家门口，现在住在别墅区，打车都难打，而且我不知道原主独居的地方在哪里，必须找个人问问。周挺那个不靠谱的肯定不行了。翻看着微信通讯录，很快看到了林初雅这个名字，在原文中，林初雅是我的朋友，和我一起栽赃陷害，无恶不作的那种。林初雅属于那种恶毒女二身边没脑子的小跟班，大姐头指哪她打哪，一直到被男主顾云晨安排车撞死，她都觉得自己和我是在做正确的事情。我叹了口气，给林初雅打个电话，不出30分钟，一个穿着粉色洋装的女孩子开着敞篷车出现在了我的面前，和我想象中的恶毒配角不同。林初雅长了一张圆圆的娃娃脸，卷卷的长发，眼睛很大，兔子牙齿，看着十分可爱的样子。两人一起回去，初雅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之间对她像变了个人似的，但刚刚居然说我们是闺蜜，以前初雅想都没有想过，我居然愿意把她当成闺蜜。吃完饭，初雅像以前一样给我提包开门，我刚想说别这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自己穿进古代文里有了丫鬟，但转念一想，改变一个人的思维行为也不是一时半刻的事情，前后差别太明显了，对方肯定会觉出来不对劲。对于初雅，我并不像对原文中的描述那样讨厌，原书里的纸片人形象实在太单薄了，只有见到本人之后才会明白，这些角色其实不是书上的只言片语，而是活生生的有血有肉一个人。我回到家里刚刚躺下来，收到了李管家发来的消息，夫人，过2天傅家家宴，先生让您陪他一起回去。家宴原书大部分都在描写男主女主的虐恋情深，对于大佬家里的人物情况我完全不知道，也没有从书上获取过，除了知道傅家有个很厉害的老爷子之外，再也不知道其他。我问了一下初雅，你知不知道傅家内部的情况？傅家是很神秘的豪门，我完全不了解。初雅家里的条件是很好，她这个大小姐每年挥霍上千万都是洒水，但是和傅家那种家族比起来，杜家简直差远了。毕竟按照原文中的设定，傅家是作为男主顾云晨的贵人出现，能帮助本门男主再上一个台阶。初雅对傅时燕的了解增加，也是在我和傅家结婚之后，除了傅时燕外，还有没有听说过其他人名？初雅完全不知道，周挺更不清楚傅家。我痛苦挠背背单，这样我到时候怎么办啊？到时候连个人都不认识，我能请假吗？我试探着向李管家表示自己最近很忙，可能去不了了。先生说了，夫人必须尽到自己的责任，如果尽不到的话，扣每个月的生活费，一次扣多少？一次扣2000万。李管家道，如果这个月的扣完了，就从下个月的里面扣。李管家也不清楚自家先生为什么突然下达这样的指令，
定以往傅家有什么家宴，除非老爷子在席，不然的话他都是一个人过去的。这次居然让他通知我也要跟着一起过去，我灵光一现，李管家，我之前和傅家的人来往都不多，你有没有什么能指点我的话？夫人，我可不敢说主人家什么话，好话坏话都不能随便说。作为领着100万年薪的成功人士，李管家很有自己的职业道德。我突然就蔫了，蔫蔫的趴在了床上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我心不在焉的拿过手机接听，手机里面传来一阵让人心里不适的气泡音。下7月，我又和糖糖吵架了，我心里本来就不高兴，听见这装逼男的声音更不高兴。你滚！说完这句话，我挂断了电话。电话另一头的顾云晨目瞪口呆，这还是他认识的我吗？从前他和赵糖糖吵架了，我总会第一时间跑到他的身边，当一个温柔解语话。赵糖糖在顾云晨眼里是一个特别单纯、特别柔弱的女孩子。有时候赵糖糖也会无理取闹，但物质方面，尽管赵糖糖经常说她自己要独立自主，实际上绝大多数时候她都得依赖着自己，一家子都靠自己的施舍，这让顾云晨作为男人的自尊心大大的提升。这种掌控一切的体验感，是他在我这样和自己地位相同的大小姐那里得不到的。但是赵糖糖也有一些缺点，比如不理解顾云晨的社交圈子，不理解顾云晨的一切。白天的时候，顾云晨想打听一下最新的消息，约着几个朋友去玩，全程都是他来买单，大概花了7、80万。赵糖糖一听说这个数目就急了，酸溜溜的说他爸爸一辈子都攒不了7、80万。顾云晨开几瓶酒，就说把他爸爸一辈子的钱给花出去了。顾云晨更生气，他花他的钱给自己找门路，和赵糖糖他爸爸有什么关系？两人吵了一架，谁都不愿意理会谁。顾云晨的好哥们穆星辉有点傻眼，下7月居然挂了你的电话，他以前不都盼着你给他打电话吗？顾云晨心里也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，他有点焦躁不安，觉得自己从前能够掌控的一切都在逐步的失去控制。他既想要赵糖糖这个能满足他虚荣和脸面的女朋友，又忘不了我这样既漂亮又高贵的白月光。谁知道他是怎么想的？最近就像喝了药一样，顾云晨恶狠狠地喝了一口酒。这些女人心，海底针。穆星辉开口，别，你还需要下7月呢，别忘了，她老公可是傅时宴，别人够都够不着的大佬。云晨，你想要知道的机密，傅时宴肯定知道。你花言巧语骗下7月几句，下7月肯定乖乖给你做事。傅时宴，一想起这个名字，顾云晨心里有忌惮，有委屈，还有些不理解。我看下7月现在这样，8成是为了引起你的注意力。有些女孩子为了吸引你，反而会做出一副疏远你，不想和你来往的样子来。顾云晨听了穆星辉的话，瞬间相信了，他就知道，以我对他那份感情来说，肯定不会轻易忘记他。不过我还是觉得糖糖才是好姑娘。穆星辉道，糖糖多好啊，一点不爱下钱财，哪天就算你破产了，他肯定也愿意跟着你去要饭。你觉得下7月做得出这样高尚的事情吗？确实是这样，糖糖是个好姑娘，什么都不图，只图我对她好。穆星辉道，而且赵糖糖很鲜活，不像下7月，完全就是个贪下虚荣的女人，为了钱嫁进了傅家，竟然都不愿意为了你保持单身。听了穆星辉的话，顾云晨更加不后悔自己和赵糖糖在一起了。初雅今天在一家酒店举办生日宴，她翘首等待着我过来。这个时候看到赵糖糖和顾云晨两人从酒店房间里走出来，哪怕侍应生一再表示宴会厅被人包了，顾云晨依旧傲气的要带赵糖糖过来吃早餐。昨天晚上穆星辉骗赵糖糖说顾云晨在酒店里和别的女人睡，赵糖糖瞬间以为顾云晨和我搞在一起了，急匆匆的赶了过来。谁知道酒店房间只有顾云晨一个人，两人如胶似漆了一整晚。顾云晨心满意足，他认识我这么久，从读书时就认识。读书时候，顾云晨把我看成优雅高洁的白月光，别说和我上床了，连抱都没有抱过我。两人没有任何身体接触，但是和赵糖糖中午之后，没过几天功夫，两人就滚到了一张床上。赵糖糖在床上的表现很让顾云晨满意，所以顾云晨打算今天犒赏赵糖糖，在宴会厅里吃一顿大餐。初雅看见他们两个进来，心里很不满着，是我的生日宴，没有邀请你们，你们来干什么？初雅记得我是很仇视赵糖糖的，我讨厌什么，初雅也讨厌什么。初雅，你在这里办生日？顾云晨一僵，忍不住开口问你当初为什么那么做。赵糖糖记得林初雅，我的狗腿子，四处造谣，自己在外面当鸡，害他在亲戚朋友面前社死。我平时就爱装出一副大方优雅的白日光样子来，对于我平时的姿态，赵糖糖学了10成10。赵糖糖心里恨得初雅要死，表面上还是装出一副大度的样子来。云晨，你不要再质问他了，那件事情我已经忘记了。赵糖糖越是懂事大度，顾云晨越心疼，一双眸子里寒光迸射。你说啊，为什么要背后造谣？初雅的那些朋友都在报纸和媒体上见过顾云晨这个顾家少爷，现在看顾少爷和林初雅有矛盾，一个个都躲得远远的，生怕自己受到什么连累。赵糖糖咬着自己的嘴唇，肯定不是他的错，应该是月月让他这么做的，是我自己做的。初雅怒视着赵糖糖，你照着月月的脸去整容，我看不起你怎么了？赵糖糖手摸上了自己的脸，委屈的眼泪都要掉下来了，直接看向顾云晨。云晨，我没有。他们正僵持的时候，我从外面进来了，身上穿着一件米色小套装，佩戴着珍珠耳饰和项链，莹润的珍珠几乎和他的肤色一般洁白，越发衬得他出尘中带着仙气。赵糖糖的眼睛扫过我的耳环，又扫过我的项链，心里头酸酸。自从上次知道我衣服首饰的价位之后，他越来越喜欢比较这些。既然决心要模仿我的长相，用最好看的外表拿下顾云晨，把我取而代之，就要模仿到位。我脖子上的项链，赵糖糖在网上见过差不多相似的同款，100、200块钱就能好买到。耳环做工精致细腻一些，应该很不好买。顾云晨也被我这身清丽脱俗的衣服吸引得呼吸一滞，这样装扮的我永远是最吸引人的，就像天上的月亮高高在上，永远也没有人可以染指得上我，不由自主的。顾云晨看向了赵糖糖，赵糖糖听说要捉奸，昨天来的匆匆忙忙，压根就没有认真打扮，身上套着的衣服看起来也很潦草。两相比较之下，顾云晨觉得还是我这个白月光更加有魅力。我眉头轻轻的皱了皱，发生了什么？顾云晨冷酷的抿了抿嘴，你去问他。初雅低着头一言不发。顾云晨看着我的神色复杂，他故意在别人面前污蔑糖糖的名声。下7月你打他一巴掌，我就会觉得这件事情与你无关，从而原谅你。为了一个男的去长乖，半夜3更愿意开车来接你的好朋友，这个世界到底是男主傻了还是自己傻了？初雅有些畏惧的看向我，他知道我有多在乎顾云晨，在他看来，顾云晨几乎就是我生命中的一切，是我永远都不会落幕的太阳。为了顾云晨来打他，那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。可是今天是他的生日啊！初雅看到我抬手，恐惧的闭上了眼睛，结果